通电以后，现在显示的是我们现在80G 的温度，舱内的温度现在是27.6度。第一个按键是搅拌、补水、灭菌、档位、设置、上下两个箭头。搅拌是指我们80G 的搅拌电机，在使用当中，搅拌的作用是让奶受热均匀。补水是一个外接开关，可以接我们那个进水阀的时候可以加一个泵，把那个泵的开关加到补水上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直接按补水泵供水直接加水。灭菌就是80G 的启动，当我们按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的加热管开始加热，温度开始往上升。档位，我们这款80G最高可以有三个档位，就是三支加热管，档位每按一次是一档，再一次两档，再一次是三档，三个加热管同时加温，这样是温度提高很快。设置，我们设置第一个设置界面是调整这个80G的完成温度，指定的温度，我们现在调的是85度，出厂设置是85度，我们可以往上调，85、88、90，这是往下减。当我们打开灭菌的时候，它自动启动，达到85度，它会自动停止，是它的操作方法。